那最后不要忘记最重要的豆浆，那我们豆浆就加进来咯。大家好，我是 Emma。 最近这几天大家都努力在防疫，是不是都待在家不敢出门呢？小心都待在家，你的免疫力反而会下滑哦。除了好好做一些运动，帮助把自己的体力恢复之外，今天就要让大家知道一下，到底应该怎么样好好的把自己的免疫力恢复一下。首先不要忘记最重要的绿花椰菜，还有所谓的白芦笋，这两种蔬菜当中都有丰富的钾和镁，可以帮助我们把过度疲劳的肌肉还有神经去做适度的舒缓哦。另外希望让大家不要都有吃到菜味，也可以加一些水果，像是凤梨跟香蕉都是甜味感比较高的水果蔬菜之外，也可以帮助我们有足够的酵素让我们好好消化吸收。那最重要不要忘记要补充好油，也就像是核桃或者是初榨的橄榄油，里面都有很多丰富的单元不饱和脂肪酸，可以帮助我们把全身的血管更好的活力，而且让我们皮肤也可以更加亮丽哦。不要忘记最重要的基底就是蛋白质，因为它是能够帮助我们细胞恢复生长代谢一个很好的营养素。那最好的选择的话，我会推荐用无糖或是低糖豆浆去做取代，是最好的。绿拿铁主要食材不要忘记有花椰菜，还有我们的芦笋。那花椰菜因为它的涩味比较重，所以我鼓励大家一定要先把它煮熟，再来搅打的话，比较不会有这样草的涩味在。那今天我就拿大同的清响一品机来示范给大家看。首先，大家可以先拿蔬菜，因为比较多的分量比较好去抓。那凤梨的话，你切心或不切心也可以，因为待会这边的刀片蛮锋利的，所以它可以把过多的纤维都可以剪碎。其实我蛮鼓励大家，香蕉你可以拿一些家里不小心白酒然后皮就变得有点黑黑的香蕉，可能不太敢吃，因为有点太软了，但是拿来打果汁的话，它的香度会更加的浓郁。所以大家可以大家看用视觉上比喻，就是3然后比1然后进行搅打。油的话其实看各位你喜欢的口感，如果你比较喜欢滑顺一点的话，你油可以加多一点，如果你不想要油脂的含量太高，那你就可以加少一点。那至于核桃也是油脂来源，所以我会建议说核桃比较是放它的口感，那主要的话油脂来源还是从我们的橄榄油里面进来，加2颗核桃就差不多了。那最后不要忘记最重要的豆浆，那我们豆浆就加进来咯。现在食材全部都装好了，那待会就用我们的饮品机来好好的搅打我们的绿拿铁。首先把盖子缩紧，非常的轻松。接下来就是倒扣在我们机身上，那它的方式就是对好这样的卡榫之后往下压。那其实刚刚大概搅打不到5秒吧，但我们发现刚刚的食材都已经化为灰烬。采用 DC 马达不锈钢刀片，节能省电。中尺寸锥形榨汁头设计，依照水果大小选用。一机多功能，可当果汁机、研磨机及榨汁机使用。现在搅打完成了，我们来看一下搅打的状况，轻轻一扭就可以拿起来了。味道还蛮不错的，那希望这一杯简单的绿拿铁可以帮助你平衡你的免疫力，建立起你自己的防护网。希望从每一天开始，我们可以简单的做起来，无论是从食材在搅打过程当中，而在居家就可以去自备。那希望大家能够健健康康喽。我是营养师 Emma， 那我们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扣环及防漏密封式的杯盖设计，可随身携带。独特茶笼装置，可以泡茶、研磨及冲泡咖啡。400ml Triton 食品级材质果汁杯，不含双酚 A。WebTV Asia.